这大雨下得猝不及防，上班族中午买饭却淋成落汤鸡。另外，基隆午后一样大雨倾泻而下，灌进民宅骑楼，市区道路也开始积淹水。基隆基金一路大五轮溪路段几乎被泥黄色水覆盖，路边三角锥跟着积水漂流，甚至还有车辆因此熄火被调走。受到东北季风影响，就连台东往返离岛的海上航班也有异动。除了28号班次有调整，往返绿岛兰屿以及后壁湖往返兰屿航线，29号到10月1号航班取消，因为接下来几天可能都会是这样不稳定的天气。毕竟西北太平洋海面上很热闹，尤其热带性低气压 TD22。未来可能生成台风，为台湾带来不少风雨。那未来的路径来讲的话，大致上是以周末的2天，大概是以 V 型的一个路径行进，而在下周一开始将会逐渐的北上，接近台湾东部的外海，不排除生成为今年第18号台风山陀儿。各国模式预测路径几乎都是先往南再往北，而中心登陆台湾的几率低，但是暴风圈有可能碰触到陆地，海上陆上台风警报都有可能发布，更得留意外围环流，周末开始就会影响台湾。迎风面的北部以及东半部地区都会出现间歇性的阵雨，特别是在大海地区、基隆北岸以及宜兰地区，将会有局部大雨发生的机会。周2、周3台风的接近，整体的雨势来得更加剧烈哦。在北台湾以及宜兰地区将会有豪雨以上的等级。下周2、3将会是山陀儿距离台湾最近的时候，但整体的路径和发展都还有变数，得持续观察。另外，燕子台风在周5下午3点20分生成轻度台风，将往日本南方海面前进，对台湾没有直接影响。民视新闻钟永轩、叶延生 SNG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更多精彩新闻，请下载 App 订阅民视新闻网。